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元超，今天我们又来搞这个托利嘎，应该是第3天了吧，我已经是第4天日更了呀。然后那个前几天嘛，就发了一个泽塔的，然后好像反响挺好，然后之后呢，我就找群友要了一张这个的玩意儿的破解图，然后真的给我搞来了，然后我试了一下，是真的全都有的。然后呢，我就不浪费大家时间，就把那个钥匙发生的那个识别去掉，就只给大家展示那个本体音效，就是这个自己收录的所有音效。然后就是这样，那么我们开始しますか。那么実験を始めようか。首先是どれ扭蛋第一弹，先让你们听听怪兽的那个音效。这是怪兽用低插的，应该是。然后接下来就是41的那个。
该是钻头拳那个。
有的嘛。那奥特英雄和奥特怪兽我就跳过了哈。没有影响。也没有。啊，差不多就是最后一排了。又是 another key。哎，好了，120个，哎不对，啊对，是那个全部由扭蛋发生的，就这个神光棒它自己发生的是全部识别完了，然后就是如果是钥匙自己发生有的破解，但是就听了个寂寞，我就不浪费大家时间了，就这么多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点个关注和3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Ciao， 还有，它是狗。